八星尘爆事件至今已经满两个月，虽然部分患者都陆续出院，但伤后的身心重建对伤者来说才是困难的开始。因此，医师提醒要特别关注伤者后续的情绪及身心状况。旁边的人可能就一味的打气，啊，让打气过头了，让这些孩子他没有机会去讲他心里面真的痛苦的事情，而导致他变成压抑，那我们也不希望这样子，所以还是要有机会能够让这些孩子把他比较痛苦、比较内心灰暗的层面能够讲出来。这次的伤患主要都是年轻族群，对于爆炸当下痛苦的回忆总是特别深刻，因此可能会在半夜时容易回想起爆炸的情境而受到惊吓，产生许多情绪不稳的情况。可是当他夜阑人静一个人的时候，他不由自主的那个不稳定，这发育很快速又不稳定的神经就会让他不断不断去想这些事情，那这样的话对他会有很大的冲击跟困扰，那特别是青少年的人。除了关注伤者之外，当天同行及受伤较轻的友人可能会陷入深度自责与愧疚当中，也需要周围亲友关心，必要时一定要请教精神科医师。台湾警报记者尤孙甫、林尚玉台北报道。